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行政院长苏贞昌昨来宣布率领内阁总辞。总统蔡英文讲，农历过年的期间会来启动内阁调整的作业，让新的内阁团队在上短时间内快速来就位，顺利来推动国政。也毋过引发到民进党大怒的质疑，讲总统的职权应该是任命行政院长就好。组阁是院长的代志，总统唔免管。学者的解读是，有可能是因为陈建仁做院长无意愿，或者是赖清德对人选有意见，才会造成院长的人选来懒散。学者讲，毕竟即摆伫民进党内要找一个甲苏贞昌有同款经历的院长，确实唔是简单的代志。总统阁会有征询陈建仁了吗？会出现变数吗？总统书会公布吗？春节连假头一天，总统来台北车站视察慰勉，不过前一天内阁总辞新任行政院长的事项引起讨论。过年进前先确定总辞，苏贞昌伫面册感谢总统慰留2摆，后来总统蔡英文嘛伫面册感谢苏贞昌4年来的辛苦，不过拢无讲到新任行政院长的人选。特别过年行政院长选也未决定。现在你要找一个跟苏贞昌相类似的这种政治人物，在民进党里面确实是非常困难的。那所以说呢，所以你刚刚讲的这个难产的问题我是觉得说是非常可以理解的。党内点名组内阁，无应该是总统的职权，总统干那需要任命行政院长到行政院长来做就好。学者认为可能是陈建仁无意愿，或者是赖清德对人选有意见，才会造成牵修内阁。未来恐惊领不出总统府。那总统赞不赞？虽要迎接金兔年，总统小年未透早嘛真无用，毋但关心交通嘛，为免第一线的警察同仁，总统保证年后会有新气象。整到内阁随着新年伫要到嘛会赶紧决定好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